大家好，我叫木子尔提，这是我的家乡，是伊尔齐斯河的旁边。今天我和我的爸爸驯马。我们家是放牧的，这是我们家的动物场。我们孩子会走每家都会驯马，马在1岁左右的时候驯服它，以后这匹马会很听话。哎呀，喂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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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那这个。这马累了。我们家住在伊尔齐斯河的边上，伊尔齐斯河是我们母亲河。我的哥哥在奎登上大学，哥哥大学学的是音乐，打什么乐器都会，我特别崇拜他。我爸爸也喜欢音乐，每次回家让爸爸给我伴奏，我在旁边唱歌，我就特别开心。我是听着爷爷弹冬不拉长大的，我从小就很喜欢唱歌。我们一家人都喜欢音乐，也喜欢和音乐有关的事情。今天我和音乐老师约好了，要录个音发个抖音。我经常和音乐老师唱歌，然后发在抖音上面，我的爸爸妈妈可以在抖音上看到。我想跟着音乐老师多学一点，唱自己家乡的故事。